终于研究出来了，真空胎电动加胎钳，一加真空胎边口就加开了，省时省力，也可以加胎，也可以扩胎，方便我们补胎，不用把轮胎拿下来，在车子上也可以内补真空胎，轮胎扩开空间大了，方便打磨轮胎，内补真空胎就方便多了，压胎扩胎维修方便快捷。看到了吧，真空胎两用电动加胎钳，一压轮胎就压开了，压胎钳也可以扩胎，方便补胎，空间大了方便我们打磨补胎，不用把电机拆下来了，补胎节省时间。真空胎内补方便快捷，工具选对，干活不累，方便随车带，不占空间。真空胎电动压胎钳，压胎扩胎补胎，省时省力。这个压胎器我感觉还是比较好用的哈，连汽车轮胎都能压下去。一般这种轮胎都用插胎机的，但是它也能轻松拿捏。除了能压胎以外，它反过来就能扩胎了。有时候真空胎内补的话还是挺方便的。如果是两轮的话，你就算是带着气，它也能压下去，因为它是配合电动扳手一起使用的。有需要同款压胎器的，可以点击左下角链接。兄弟们，时代在进步，我们家的维修工具也在进步。以前更换真空胎，把胎边给它压下去，使用这种的老款工具，非常的笨拙，也不方便。现在有了这一款小巧玲珑电动两用夹胎钳，一头夹胎，一头扩胎。我们来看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扩胎功能。这款两用夹胎钳，无论是我们在店里面维修使用，还是上门服务，都是非常的方便的，小巧玲珑，携带方便。像这款工具压胎压到是不是手都酸？现在出了一款更实用的，就算有一定的气压，这个压胎器也能压下去，因为它是配合电动扳手使用。现在的气压从 1.9 压到了 2.0 了，你们觉得这压胎器能不能把这个胎边给压下去呢？此款工具真的还可以，而且价格还是挺实惠的，有需要的左下角链接。又是一个新发明，这夹胎器可以配合电动扳手一起用，这样就轻松很多了吧。如果你想内补的话，反过来这边就是一个扩胎器，不需要你踩轮子，一样可以补胎。装胎的时候撬棍是不是放不进去了？这时候也可以用同样的压胎器直接压进去。有需要同款两用压胎器的，可以点击左下角链接。这个压胎器我感觉还是比较好用的哈，连汽车轮胎都能压下去。一般这种轮胎都用插胎机的，但是它也能轻松拿捏。除了能压胎以外，它反过来就能扩胎了。有时候真空胎内补的话还是挺方便的。如果是两轮的话，你就算是带着气，它也能压下去，因为它是配合电动扳手一起使用的。有需要同款压胎器的，可以点击左下角链接。